画画党告你们，化妆笔千万别扔了啊，或者你爱人的化妆笔千万不要让他扔了，有用。来，咱看一下，好多人的话是不是画到衣服背景的时候，呀，怎么样去刷这个背景的话，给人感觉里边的话一棱一棱的。特别喜欢的就是那种非常细腻，从上到下过渡，给人感觉没有一道棱，也没有一点笔触过渡关系的话，特别好，特别细腻，感觉像一张照片一样的背景，像不像画？今天开始，第一个非常关键的点就是你用的丙烯还是油画。油画颜料的话，你就可以先不管，因为油画干的比较慢，而丙烯颜料干的有点太快，太快之后没刷几笔干了，过渡关系你就出不来。所以用一个丙烯的缓干剂。用法的话，我之前的话在课程里边讲到过，你可以搜索一下，就是一定得让它颜色干的稍微慢点，不要太快，你才能把颜色的话过渡的更好。第二点的话是什么样子？就是一定得用大点的刷子。大点的刷子，那不要太过于小。来，现在的话，咱给它示范一下，用简单的一些颜色画的时候的话，刚开始把笔必须得涮干净啊，大笔不要太小的笔，太小的笔的话，出来会是什么样子呢？第一，你颜料的话挑不上多少，在那儿画的时候的话，全是这种。你看有人是这样吗？有的在底下的话打个有。好，到最后画来画去，你看整个画面的话干得太厉害，笔触的话太小，容易画得越画越乱。所以像这一块的话，你必须得把颜色给它调对，笔大点儿，颜色得舍得去用。就是颜色的话，你不要当自己的用，就要当别人的去用，然后你就能舍得了。然后在这儿的话往下去走，你看里边的话我基本上没去加水，这块的话比如一加水，水分的话太多，你看扫出来的话给人感觉干的，这也都是错。颜料得多，给人感觉颜色得润。刚才的话说了几点啊，第一的话缓干剂特别关键，第二的话笔触得大点特别关键，第三画的时候颜色你得适当厚一点，非常关键。来，再往底下非常重要的一点，因为你得找过渡，并不是说一个颜色画的时候它肯定要简单，那再去调这个颜色的时候，你不要给人感觉这个颜色在这儿呢，有时候笔尖的地方给人感觉调了一点白，到最后一画的话是这样，你看笔尖的位置的话给人感觉白，没有调匀，这不对。那必须得在这儿的话把这个颜色的话给它去调匀了，然后你再去过渡，再去给它过渡，然后这个颜色的话才能过渡出来。你笔尖上这一块的话要是不小心粘了一片白，你看在画的时候是什么样的效果呢？你看笔尖的白颜色就会带出来，所以的话不允许这样的情况发生啊，必须得颜色给它过渡开。而且再往下过渡的时候你必须得记住啊，你看啊，调色盘的过渡关系也得出来，你这块才能更好的出来。最怕的就是调色盘就是乱的，那这块你画的时候也乱，你看层次关系它有了。所以再往底下走，你看再往白走，无非这一块的话大家过渡的时候会出现什么呢？出现一道棱，这道棱的话其实特别好过渡，你把笔的话得轻一点，你看给它在这儿的话多扫几遍，它是不是就出来了，过渡关系就有了。那好多人现在看的比较乱啊，为了给大家讲解，你看整个过渡关系来，我整体的话先调整一下，那笔触的话你看大点，从上到下，然后再去给它刷。画到这一块好多人说，老师这两边我就不会处理，这也是咱着重要讲的点。两边关系的话是什么样子啊？你看笔必须得出去，笔必须得出去，两边的话来回这样去刷，一定得给它刷出来，然后才能对了。而且来回多刷几遍，再往底下走的话肯定加的白颜色的话都，因为刚才的话我错误的示范，所以这一块的话必须加的白再多点。刚开始的话大家不要学我这啊，你的话怕掌握不好，因为这块的话掌握的时候笔触的一个轻重力度非常关键啊，你的话按照我刚才说的方法一点一点往下走，你要画到整个这一块的话过渡关系的话出来了吧。但是问题的话在哪儿呢？上边给人感觉还是一棱一棱的，这样的话就能用到我刚才说的你的化妆笔了。笔触有完了，拿着轻轻的给它去扫，你看扫的时候的话也是左右来回，左右来回，左右来回，多给它扫几遍啊，多给它扫几遍，而且轻一点，千万不要太重。你看这过渡，这过渡太棒了吧，这笔触还有吗？就没了。所以画的时候的话，笔刚开始你可以用啥呢？就是弹性比较好一点的，到最后的话一定得用这种给人感觉特别软的笔毛，然后轻轻去给它扫，
笔触关系就全没了。只要你扫的时候的话，你看像这些地方你还可以再给它扫啊，有笔触的地方再轻一点轻一点轻一点，你会发现真干净真漂亮。来，再给大家的话示范一遍，比如这一块的过渡，第一的话先找对颜色啊，颜色对了之后去衔接啊，衔接的时候的话你看笔触往两边给它扫出来啊，衔接的时候的话往上轻轻去扫，轻一点，不要太重啊，不要太重，一层一层往上走，不要给人感觉这一块的话拿上小笔突然这一块给它来了一笔那就完了，整个关系的话越画就越乱了。所以这一块的话你看轻轻给它往上扫，到最后有笔触吧，再拿化妆笔啊，但是化妆笔刚才扫了之后，比如上边有颜色，你拿上纸的话一定得把这一块给它擦干净啊，擦干净，上边的话一定得让它是干的，不要沾水啊，再去轻轻扫，往底下走，这一块过渡关系也是一样的道理。第一的话我想要给它往量走加白，刚开始肯定有棱，不断的来回多去刷，来回多去刷，像这一块刷的时候出现的问题在哪，上边亮底下暗啊，所以这一块的话底下这一块给它加的白颜色再多，把笔的话调一下啊，上下调个个儿，然后再给它轻轻的去刷和过渡，你看这不就出来了。再往底下走，底下还可以再往亮走加白颜色，适当的里边再去黄，到最后你看这过渡颜色出来多漂亮，左右左右一定得出去，该轻的地方给它轻一点的过渡变化关系，基本上这一遍过渡好之后再用化妆刷去刷它，把笔触的话它能刷得美了，整个过渡关系出来会更好看。其实它这一块是一个关键，到最后的话笔触能扫没，但是的话你的整体必须得出来，它才是关键的点，整体没出来你拿上小笔就在那儿一点一点抠，不乱才怪啊，所以一定得换大笔，胆大点去画，颜色得适当的厚，你出来也是这样的效果。今天有没有学到东西？下来的话认真多练。